的是越来越强劲了。那其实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浪真的是越来越夸张。抗瑞台风强度不断增强，步步进逼台湾，带来狂风骤雨，连带影响基隆地区。来到八斗子潮境公园沿岸边，海浪一波接着一波，发出震耳声响，浪高超过堤防，直冲岸际，但还是看到有游客冒险前来观浪。我看到这个浪的状况，有觉得好像拍蛮高的吗？蛮高的，壮观恐怖。记者目前的位置呢，就是在基隆的八斗子渔港。你可以看到呢，虽然现在雨势是稍微的停歇，不过呢，可以看到我后方啊，这边有越来越多的船只啊，是陆续的靠岸回港，就是因为渔民要提前在台风来之前先做好准备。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沿海地区明显感受风浪逐渐增强，渔船左摇右晃，恐怕长达2天都无法出海。渔民趁着风雨减弱时间，陆续将船只靠岸，并且运用缆绳加强固定。看看那个升级有没有关掉，差不多2天3天不能工作啊。来到调和街碧沙山水社区，才刚经历完山土台风的土石流灾情，没想到现在又有康瑞台风来报道，当地居民忧心忡忡，紧急堆沙包防范。会啦，怎么不会担心？雨下大了，又会等一下要土石流要下来。他们那山路很严重了，到现在还没清好。康瑞台风不断长胖，对台湾的威胁恐怕还会再加剧。欢迎新闻宋俊义、朱家松、黄轩轩、于子婷基隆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